来关心才进入虎年，有人立刻就已经受到了财神爷的眷顾了。这是威力彩连杠16期，结果昨天晚间开出了头奖了，地点是在高雄县的凤山这个彩券行，而且8.2亿元的彩金都有一个人独得，实在有够幸运。就在昨天晚间，台湾再诞生了一位亿万富翁。鞭炮声响彻云霄，恭喜恭喜，威力彩终于开出了，就落在凤山市的这间彩券行。从开幕到现在就跟着我们了，那我们每天都会跟他稍微摸一下元宝，希望他开出头奖，这次真的是很灵验。刚归了16期，这次开出彩金高达了8.2亿，有一位幸运儿独得，老板笑了合不拢嘴，请大家吃糖分享喜气，真的是太高兴了。中年男子来电脑选到，是真的没有印象，那时候我们大家真的很忙，对，忙到是谁中彩还是自选还是电脑，我真的是没有那种印象。老板说威力彩应该是由一位中年男子独得，这家彩券行开不到一个月，没想到就开出了威力彩，实在是有够 hockey 啦。老板也希望这个彩券行能够继续保持这股气势，让大家越买越开心。中央新闻欧洲刘义清高雄报道。